Hello， 我是 Kai， 欢迎回来 Minecraft 新手生存第十一集。今天我们如惯例的来说一说到底做了什么事情。我已经再去了一趟这个地狱，就是要拿这个灵魂沙，因为我是事后才知道了那个地狱疙瘩呢是需要种在这个灵魂沙的上面，所以我就这样设计了。然后呢，我觉得最里面这一排是要放一种新的东西，现在来做做看啊。首先我要拿那个这个红石拿一点啦，我已经有一点荧光粉，先做一些那个砖块，可以做吗 ？OK。然后呢，哪一个啊？哪里呀、啊？这个红石灯，其实什么是红石灯呢？它的样子是怎样呢？也是很亮的嘛。直接做十一个，只做到十一个，放看了。我也想知道到底是怎样。哦，并不会很亮了，不过是很特别的那个，就是它的那个外形，够吗？哎呀，好像还差一点。然后这里再这样放，就这样吧，我觉得 OK 的。为什么中间要放这个呢？是因为灵魂沙，我是觉得如果走在它上面是很慢，所以这样进来这一边就好像一个实验的坐姿，是不错啦。我们下一步就种这个地狱疙瘩吧，听说它应该是不会受那些光的影响，就是我们可以直接这样种。它不像蘑菇吧，如果蘑菇的话是要看那个亮度，这个应该是不用。好的，剩下最后两个就这样放。喂，大了吗？33%，哇，这样快的吗？哼哼，一下子就有，就是有成长了。哦，已经大了嘛，所以我现在大了。哦，拿到很多个，这样其实蛮快的嘞。这样的话也是可以快快的，就是复制它、繁殖它，然后我就可以直接做药水嘛。我们来试试看啊，到底是要怎样？是放进去吗？哎，怎样啊？所以我要先做瓶吗 ？OK， 玻璃瓶是不是可以直接放？不是、啊，怎样的呢？烈焰粉是不是这样放进去？哎，这里吗 ？OK， 放是放的。感觉这个是要去装水了，是吗？哦，整了我，哈哈，水就装了，然后放进去吗？哦，就是这样。现在我做这个是基础的药水，应该是每个就是之后的药水都需要这个吧，是有蛮多的，不太会分辨。先来看这个是怎样先。哦，所以，哦，基础药水，如果要做力量的，好像也是要烈焰粉，再放这个，这样吗？好的，看一看成果是什么。哦，所以现在是力量药水，使用时加3攻击伤害。这样如果这个。好像还是有分，就是1、2、3是吗？力量2，这个是加6，所以如果我要加6，就要放火药。来看看火药啊，哈，放了那个瓶，这里的那个呈现也不同了，就是每一次都是3个药水这样放下去。我来看一下火药放一个，它有在弄吗？有啦。然后，这不过还是加3哦，什么原因呢？要怎样呢？难道要一直放的？不是我，荧光粉吗？难道？哦，又在做了。现在应该是最强的力量药水了吧？所以我可以拿出来用。哎，
哇，它还蛮一个只能叠一，不能叠起来的哦。身上的工作台啊，哦哦，就这样这样一直补，哦，有这样的吗？哼哼，不错一下 ，OK， 很好啊，这样，只是功能这样吗？其他东西，其他的我就不知道。我决定先来附魔这个钻石剑吧，掠夺三。OK， 哇，哎，这怎么会有不死克星这些了的？我有附魔过吗？我又升到30等了，来下一样东西。哎，会改的哦，又好像现在是耐久，耐久的话 OK 了。好的。Oh shit you。死吧，等你！死啦 ！OK， 再一次的30等。其实这边我已经做了一个，就是通道，从这个骷髅弓箭手直直这样过来呢，就回到了我们那个，这里是那个僵尸的神怪砖了，然后我们就可以直接的回去。最后一个裤子哦，也是993，不错哦。那现在的话我觉得只剩下那个弓箭吧，那个弓我要去，就是回去那个村民那边看一看那个无限的书到底要怎样换。村庄就来到了，首先来拆一拆他们的这些书柜，因为我是要那个书跟他交换。刚才那位仁兄呢？哈哈，祭司在哪里？可能是前面这个。来来来，是你吗？是这个啦，给你一本，然后绿宝石，啊，给了是给了，哎，不要偷我的，哈。如果要继续换绿宝石，其实并不是问题啦，是可以的。我带这些碳啊，又或者是。像这位就要生猪肉、生鸡肉都可以，来吧，我们就附魔这个弓，无限的弓。嚯，这样大声吗？第一次用这个东西，哈，来附魔。其实我应不应该将这个弓先放在那个附魔台呢？就是做了一次附魔才来放书会更好，感觉又好像是了，可能我做错了，哈哈。不过没关系，我还有一本这个强力士，也是可以加下去了。来呀、啊、，OK， 等级也扣了，现在剩下18等。哦，我想试看，可以射它吗？怎样射？所以也是要箭在身上，僵尸。哦，箭也是要带身上，哈，一力给他死，非常的强。哦，跟我斗吗？来呀、啊，射你啊 ！OK， 哈哈，很少射箭了，试看这把啊，一力给你死，来继续完成这个农田吧。首先在这里做一个无限水，然后呢，这里就直直这样一直铲到。尽头为止。哎呀，怎样嘞？这里好像有点不对等，我现在改成这样了，不知道能不能。因为这个概念是这水会这样流过去，不过这样的话不懂有没有无限呢、啊？好的，开始种植。第二排我是放这个萝卜，第三排的话就放马铃薯了。为了让这个木比较不同一点，所以我换成这个相思木，因为如果用回这个黑橡木就跟这里一模一样。暂时就这样吧，这个农作物其实是每一个有八排八行八行，然后中间就是让我们这样经过，虽然现在是有点奇怪了，有少少的好像
有点单调，可能之后可以再改一改。然后前面这里我就是做到这样，或许是可以再就是再做高一点，不过暂时我是没有了这个木了，相思木不够。这就是这一集所做到的东西了。首先头盔耐久三，这个耐久三保护三，耐久三，耐久三防爆四，然后弓是无限强力四，这个钻石剑就耐久三，掠夺三，不死克星四，击退二，然后还有三瓶力量二的药水。附魔跟药水呢，我暂时还不懂，就是还要准备什么东西了，所以这一方面欢迎大家留言让我知道。今天就先到这里吧，希望接下来就是能更快的接近我们的目标了，哈哈。好的，喜欢这一集的话欢迎你按个赞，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感谢大家的收看了，拜拜。